Oh!
结果了他，不妨先把这翻个底儿朝天。那黑风怪上了灵虚子，
怪不得小生现出本相。岂有我老朽可恨之举。
这不好吗？别来气。吾乃观音座下守山大神，休得放肆。你的铜头铁脑呢？
身！Thank you.
杀！你死得够吧！Oh!